我们今天啊，准备了近300,000的钻，准备要来爆抽两台车，火神以及阿萨奇亚这两台车准备要来爆抽了。来看一下这一次的大奖啊，给他三大尺都会有阿萨奇。那这一台的话，火神也是极限组的新车，在陆府哦是没有推出过哦，只有台服有，所以不知道这台车强度如何。等一下我们也会把他这台车抽满。废话不多说，开抽，我们先抽一下免费的十次吧。那我要抽的是火神这一次啊，看看今天的运气如何呢 ？Go go！ 希望今天运气不错啊。Logo 黄色的那一台。黄黄的，黄黄在哪里？太绿了吧！第一抽运动组，保时捷964小青蛙，歪了啦！啊，这一次很快，可是是 SF90， 低级啦！补偿，补偿，满街了，补偿。紫啊！啊！天哪！今天的运气好像不太行哎。补偿，我需要补偿，又一台满级了，三台补偿。阿斯顿马丁有了，阿兹达先来一台 R7 压压惊。哇，帅啊！典藏车款，先来一台，可以可以可以，至少我们先抽到一台。OK， 先拥有，先拥有，好兆头，好兆头。我跟你讲，我现在要玩另外一种玩法，秒抽玩法，跳过。什么叫做跳过流？就像抽车一样轻松。来来来，直接跳，跳一个黄色给你们看，不过瘾一下。来跳。第三台 SF90 了，应该要紫了吧？所谓大红大紫啊！该来的总算还是会来啊！差一个字，差一个颜色，差一个 logo 啊！S7 最佳守门员，你老会要嘞！这到底要几次啊？这有了，终于你还是来了，R7，哦，吓死我的毛了！哦，再来再来，哦，舒服，决定拼了。我们先把R7换满，再抽火神。好了，我决定拼了。换起来，先享受一下这个，再抽一次马自达R7的画面，再爽一次，不接啦，R7满啊 ，OK， 那R7满了，换火神了。接下来呢，跟各位讲，我们现在是几率加倍哦，25%，有没有把他的几率灌进来哦？我想可是拥有25%的几率，四分之一的几率可以抽到啊！看看这个几率提升有没有效果？紫色，紫色，这压力好大！有了，有用，有用啊！各位，抽到了25%的几率啊！有。有可以呀、啊，毕业啦，各位！啊，太煎熬了这一次，真的是太煎熬了。我们是总共抽了1400，大概啊，大概抽了大概1400吧。啊，还好，没有到1500都还好，好不好？1400毕业。先看一下极限组这台火神，我来看一下这台车吧。打开一下内装看一下好了。
没看过里面。哇，哎、欸，高质感的，而且它那个不是，它是方向盘的那一种、欸，哎，这样子操作了，这就是后面跑车都会这样吗？哎、欸，它屁股也超好看的，看一下这里，哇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升级一下好了。好，先升一下，直接灌满。好，我们看一下临街的一个状况。临街的话的总分是838分，25改。可以看到它的稳定是不是稍微不好啊？那怎么改呢？我们先试一下2张2张2，然后再那个感受一下好了。先看一下零阶跑起来感觉怎么样？一阶加20哦，24分啊。然后它0到100是没有增加的哦，所以它升一阶看起来啊，蛮应该算是还好。先试一下，升一阶。哎、欸，它升二阶好像比较好哦。它这边还有没有0到100这边有减0.1哎，那感觉二阶比较好哎、欸，能不能突破300呢？零阶299接近300，来看下这一台。来啊，300，302，快爆缸了！它的最大车速好像没有差太多，299跟302，好像高等好像差不多。哇，这么滑的吗？奇怪，你不是弯道车吗？那怎么直线一直逼近人家？奇怪，36237好像没有差太多，0到1阶，目前看起来只快了0.3秒而已。下车鱼。差点拖下来，再给我一点点时间。嗯，我觉得212蛮适合我的，现在一阶了，蛮适合我的。好像有点小小抛出去了。那我觉得这样改蛮好的。但它低速档不太行，所以那个弯红漂不要凹太久。有发现它那个左弯那个红漂太久，它的低速在往上的时候有点没有马力，所以那个弯尽量的还是多一点放一点油门，赶快变绿漂会比较好一点。哎呦，来了来了，秋名山啊，不是真名山，来了来了。好，下山的样子，这个弯，你们这黄色勾勾，拉着那勾勾还会让你跑，这个弯也是。我们过来这边，这边要小心，要踩这个黄色的，黄色没有踩好，要再进去一点，这没有踩好，再进去一点的话，它会把你拉住。那你如果太里面踩不到那个黄色灯号的话，也没有用。你看这样子的话，有没有会抛出去？就是你如果贴到里面，你没有完全踩那个黄色的话，就会像我刚刚那样子抛出去。所以不是说车速过高进去就好了。我要真的踩到，极限组车好快，这样子这样就有了。哦，不行，还是抛出去。就是要踩到那个灯泡上。这个弯内线就好。它会很像一个东西把你拖进去，因为极限组的车太快了，它那个灯泡
不好整个踩好。像这样子，大概像这样子。这好像就到终点了。这张算比较简单的。水沟盖跑法，只要是踩那个灯泡了。哎，勾不住哎、欸，真的？为什么？你先左侧勾不住吗？哎，真的、欸，我跟我那时候测的不一样。是有勾到，但是怎么没有那么里面啊？没有我之前测那么里面。我那天测的时候，我记得那个超好勾的啊。哦，还太累了。不知道是不是感觉有点太一样，再试一试。我真的感觉好难勾、哦，而且我那时候测的时候没有那个标语、欸，就是排水沟什么的，欸、真的没有那么好勾。以测试版的超好勾，就是我刚刚那种进弯确定已经勾住了，但是这个好像没有。对，没有，这个绝对不对，不对，我那时候测的时候不是这样的，或者是这个到时候再研究一下好了。